哎，有同学跟我反映，他从3月份开始买了英伟达，到现在还没挣到钱。我说英伟达从3月份到现在，怎么可能没挣到钱呢？我就跟他聊了2句啊，结果他买的不是英伟达的正股 NVDA， 而是英伟达的2倍做多 ETF NVDL， 这就引起了我的一个思考。看来真的很多人喜欢做倍数的 ETF， 倍数的 ETF 是什么？它的风险点在哪里？它为什么表现不如正股？这篇视频跟你说清楚，点赞收藏，我们出发。首先，啥叫倍数的 ETF 呢？就是它通过一系列的金融衍生品来保证我今天的涨幅或者是跌幅是我想要做的那个标的资产涨幅或者跌幅的若干倍。我给你举个例子啊，有一个非常有名的倍数 ETF， 它的代码叫做 TQQQ， 就是3倍做多纳斯达克 ETF， 意味着纳斯达克 ETF QQQ 本身今天涨了1%，那么 TQQQ 就会涨3%；纳斯达克跌了1%，那么 TQQQ 就会下跌3%。这就是倍数 ETF 的原理。还有一个很著名的 ETF 叫做 SQQQ， 它指的是3倍做空纳斯达克 ETF。啥叫3倍做空啊？就是我涨1%的时候，我就跌3%；当纳斯达克跌1%的时候，我就涨3%。哎，这是所有的反贼们看空美股的投资者们的一个选择吧。那么它的表现长期看来为啥不如正股呢？那是因为这里面有一个数学游戏在。假设今天 QQQ 是1块钱，它跌到了8毛钱，它下跌了20%，那么它想涨回来就需要涨25%，从8毛钱涨到1块钱，对不对？但是同期 TQQQ 就会先跌60%，再涨75%，那就变成1乘以0.4再乘以1.75，这个数字是0.7，也就是说你的 QQQ 已经回本了，你的 TQQQ 还要浮亏30%。所以长期杠杆 ETF 在中间会出现了一个和它对标标的有非常多的磨损的一个情况。因此对于中长期的投资者，我完全不推荐使用任何的倍数的 ETF， 因为很有可能产生一个情况，就是你的股票都翻倍了，你的倍数 ETF 还没回本。而我们呢，基本上都是中长期的投资者，中长期的投资者就要有时间尺度，就要选对正确的工具，而倍数 ETF 明显不在此列。这里面又有一个新的问题了，那既然大家都知道倍数 ETF 是个坑，难道它只是一个骗傻子的游戏吗？为啥会存在倍数的 ETF 还又有做多又有做空可以供大家使用呢？里面有2个原因。第一，确实有很多短期投资者想上一个非常高的杠杆，他甚至可以用券商提供的 margin 来做多倍数 ETF， 来达到5倍甚至10倍做多某个股票的一个情况。哎，这是赌狗们的选择，我们不予讨论。另外一类呢，就是做空 ETF， 因为你知道，不是每一个投资者都像中国投资者那么幸福，炒股票挣钱他不用交税的。美国有很多炒股票挣钱的人，他是要交税的，但是啥时候交税呢？那很多时候是落袋为安的时候，我用差价来进行交税。于是乎，我面对一个浮盈很多的股票，我就不想卖，因为一旦卖了就涉及到复杂的税务操作。在这样的情况之下，如果我认为我的正股有风险，我就可以用一个做空的 ETF 来做空它。那么等到我认为没风险的时候呢，我再把这个 ETF 给平仓掉。如果我判断错了呢，它甚至可以是笔亏损用来抵税。如果我判断对了呢，我也只用对这个做空 ETF 挣的钱来报税。因此，做空 ETF 对于美股的投资者来说，它是有市场的。但是我们炒美股本来就是没有资本利得税的，因此做空 ETF 不应该成为我们的工具。如果你这么不看好的话，你直接把股票卖了不就完了吗？如果投资工具有红黑榜的话，倍数 ETF 在我的榜单上显然是黑榜透明的存在。所以一个体面的中长期的投资者，强烈建议远离倍数 ETF。关注我，一起做个粗点的韭菜。